哟，各位大家午安，大家好。哟，刚才我们看到小云哈，小浴场的头像啊、哦。今天呢是6月12号，今天是礼拜五啊、哦，也是我们大甲妈祖出巡的第二天了啊、哦。大甲妈祖出巡呢，今年的话呢比较特别啊、哦，因为呢配合呢我们的这个疫情啊、哦，就是新冠状肺炎。所以延到呢昨天晚上哈11点啊，我们的神教啊才离开了我们的大甲镇南宫啊。那这个我们呢台中市外服务协会呢总干事啊，今天就跟我说要请假要排假。我说为什么？他说啊，他要赶去大甲啊，要去拜妈祖了啊，因为妈祖出巡，然后他认为说呢，利用这个机会去拜妈祖啊。然后呢，那个保佑会不一样啦、啊、哦，无同款安尼，可能有啥物代志要干嘛做报告安尼啊，所以他今天呢就放假。然后呢，我们张经理啊、哦，张经理的话呢，今天明天也排两天休假啊、哦，所以呢这两天就汤炫老师一个人啊、哦，在我们的直播室来为大家服务了哈、哦。然后呢，汤炫老师总觉得。每一天呢都是我们人生的 only one 啊、哦，所以呢每一天呢大家都要好好的珍惜，好好的来呢享受 enjoy 啊、哦，尤其呢在台中，我们今天也是风和日丽好天气啊、哦。那汤炫老师还是一样，早上就是运动啊、哦，早上时间我都在运动啦 ，I take an exercise every day 啊、哦。因为提醒自己，岁月催人老，然后下一句呢，运动抗衰老哦，所以岁月催人老，然后呢，人都会老的，没办法。那怎么样能够不要老得太快呢？下一句叫运动抗衰老哦，所以汤炫老师呢也勉励呢我们观众朋友，如果你还没有养成运动的习惯的话呢。啊、就可以呢把它养成了、哦、那如果你也在台中想要呢找人一起运动，汤炫老师也蛮喜欢、哦、找人一起运动，然后也可以呢找 Tony Chen 老师，那老师的 LINE 呢 8253TC、哦、8253TC 可以呢用 LINE 来联络咯。要运动我们一起去运动，来第一首歌你刚刚一起来欣赏。思思念啊念，永远是一张梦，梦也
空，那千处西湖旁，在茫茫的海中寻红山，找无会当看欢喜一天。心肝头怨啊怨，大宝吃老弟吃梦也梦，手戆人等啊等，等无你倒转来彼一天。思思搁念啊念，犹原是一张梦空也空。那亲像西湖旁，在茫茫的海中寻红山，找无会当看欢喜一天。哇，这首歌叫《唔敢忘》啦哈，不过我们每一个人呢，还是要有点希望啦哈。真的，人生活着呢，就是要靠希望。有希望，有梦想呢，会觉得生命无限的美好哦。有一个讯息跟大家宣布一下，台中市政府经济发展局呢，节能补助哦，这个节能补助呢，我们最近呢，我们呢这个房东哈。他呢换了三台冷气机哦，然后呢一台是 2.8kW， 一台 3.6kW， 一台 4.4kW 哦，然后换了三台啊。为什么赶快换呢？因为呢到6月20号为止，对不对？今天已经是12号了，还有8天哦。就是呢我们呢只要呢新装的这个冷气啊，然后政府呢这个有那个节能补助，它这个补助哈，2.8kW 的补助2800，然后3.6跟4.4kW 补助3000块。所以呢三台嘛哦，装了三台冷气，总共补助了8800哦。来，这个就是补助的收据哦，这是 receipt 啊、哦、receipt。这本来我也不知道诶，这是我们呢台中市外语服务协会总干事跟我们说的，我们才知道。那汤轩老师觉得就是说，如果说有什么好事情哦，好康的，对不对？好康的哦，我们都能够呢透过节目当中啊来宣达一下哦，就让各位知道，到呢6月20号为止哦，如果你们家里呢有装呢节能减碳的电器设备哦，这个可以申请呢我们的市政府经济发展局它的节能补助方案，然后把这个提供给大家啊。今天呢6月12号2020年啊，蓝蝶跟小雨啊，他们很棒的啦。怎么办法呢？我说他们是棒棒棒，因为呢他们今天呢就是到花莲要参加呢今天晚上啊花莲的这个爱心列车啊的这个公益演出啦啊。然后呢蓝蝶跟小雨呢要负责呢这一次的摄影啊拍照，所以很感动啦。我们待会12点半对不对，我们再来 call out 给他们看看啊，看有没有办法这个跟他们讲讲话。然后呢像他们这个一路啊，因为蓝蝶跟小雨是住新竹哈，啊新竹要到呢这个花莲也是一路呢路途遥远哦，来问问他们一路有没有平平安安的，谢谢啊。我们欢迎欧老咖啡，我们赖文宏，文宏你好，我们秀场的大佬纪章纪大哥欢迎进来，来下一首歌香香杯一起欣赏。
又得下香香杯，哎，这个语确认，我来看一下哈，嗯，这个是，哎，这个是六月十二号，就是今天呢、啊，哎，好，我看你好是一分钟前，我看一下，哎，你好，预定已确认，哎，我看一下，六月十二号是今天吗？预定已确认。哎，对，今天是六月十二号啊。欢迎选择入住台中 Sweet Homestay。今天礼拜五，六月十二号，请问您大约几点会办自助 check in 呢？欢迎选择入住台中 Sweet Homestay。今天礼拜五，六月十二号。请问您大概几点会办？会办自助 check in 呢？嗯，那，哎，预定已确认。好，这个林朝黄说，老师有机会合作哦。这个您好，我是通灵圈老师，谢谢，请问你希望合作哪方面的事呢？哇，他说老师有机会合作哈、哦，我来问他要合作什么。你希望合作哪方面的事呢？哦，要问一下。哇，我们现在这个好方便哈、哦，有二十一房，好方便哦。我们现在那个工作都是用这个手机哦，手机在联系。你没有汤炫老师的 LINE 吗？哈，8253TC 啊、哦，8253TC 啦哈、哦。如果有什么需要这个合作的交流的，我们都可以用 LINE 啦哈、哦。好，谢谢。多阿希首席香香杯双双飞，来，好醉观猛力来欣赏。
谢，哇，谢谢。我刚才一直在看手机哈，在帮我们房东呢处理那个 Airbnb 啦啊。这个今天呢到明天有两天呢有人订那个 Airbnb 啊。来，我们亲爱的好朋友，你们可能不知道有没有听过 Airbnb 啊？林燕姐有没有听过 Airbnb 啊 ？Airbnb Airbnb 加 Airbnb。Airbnb 呢，其实呢，它让我们呢这个住宿呢，能够呢啊这个拿到呢优惠的价格啊。Airbnb 呢，它是一个美式的制度啦哈。你们呢，如果呢要到哪边去旅游，还可以呢从 Airbnb 那边去找住宿，那通常呢会比一般的饭店便宜很多啦哈。我们比较像 homestay 的感觉啊，这个是 Airbnb， 谢谢。好，刚才那一首歌叫《雨水我问你》啦啊，雨水我问你，雨水我问你啊。过来呢，来，各有什么好听的歌曲一起来欣赏呢？来，老师来看一下哈啊，对啊，咱来听这个《骊山痴情花》。骊山有个姑娘叫呀叫娜娜，她的两颗眼睛水呀水汪汪。乌溜溜的头发披肩膀，一把热情像太阳。骊山有个姑娘叫呀叫娜娜，来听听看。来，这一首叫《骊山痴情花》。那骊山呢，是我们台湾的一个地名，对不对？那骊山是在哪个县市呢？来，有知道的朋友啊，在荧幕上呢，告诉 Tony Chan 老师一下，骊山是在哪一个县市呢？啊，先让你们猜猜看。好啊，今天呢是6月12号 ,2020 年，今天是礼拜五哦。那我们的南蝶跟小雨呢，他们呢在前往呢这个花莲的路上哦，希望他们一路平安。要参加呢今天晚上呢在花莲的关怀列车公益活动了哦，这个真的很有爱心，真的不简单哦。来，我来看看有没有办法打电话哦，这个给这个蓝蝶还是小雨，好像蓝蝶在开车，
所以我应该打给小雨才对，我试试看。啊，林燕姿说黎山在台中，答对了 ，bingo！ 哇，林燕姿你好，也欢迎小皮球进来。林燕姿，你一进来帮老师分享再分享好不好？哦，你一进来我们看能不能人数能够突破千位好不好？叫我们 up 哦，人数能不能突破千位？帮我们努力看看好吗？来。我来看看，先看看打给小雨看看好了，哦，打给小雨看看有没有办法接，因为应该蓝蝶在开车了，哦，所以我先试试看，来给他们 call out 看他们现在在哪里了哈，哦，来 call out 出去看看，来，我用打电话的，我先打给小雨，小雨是蓝蝶新认识的这一个。算是助手吧，哦，助手助理助手，好，来看看有没有办法哈，看有没有办法打给小雨。目前呢，台湾万花筒我们正在 call out 出去，应该蓝蝶在开车，小雨好像是坐车哦，所以。看小雨能不能接电话，大概想个十声哦，如果十声没有人接，就可能人家不方便接电话哦。这个是给他们表示关切一下。您的电话将转接到语音信箱，嘟声后开始计费。哦，如不留言，请挂断。快速留言，嘟声后请按请自键。哇，那小雨呢没办法接电话了哦，没有办法 leave a message。那我来看看 LINE 有没有办法接。看看 LINE 有没有办法。One more time 啊，oh, ，One more time， 看这个 LINE 有没有办法啊，也是十声，哦，十声。现在是用 LINE 打的。好，大家来看看十声哦，十声，哦。啊，如果没有接可能就是没办法接电话啊，就不打扰他们，就在空中祝福他们就好了啊。啊，我们吴振华好久不见了，振华啊，我们的萱萱啊，我的学姐陈怡琳，陈恒旭，谢谢进来啊。我们的美袋子啊，美袋子小 baby 你好，我是 Tony Chen 老师，你好，祝你平安哦。哟，好，那应该没办法，没办法接了哈。然后我想，蓝蝶在开车，开车我要打给他，我怕危险。开车的人接电话太危险了。啊，那我看一下，试试看蓝蝶。我真是，我有点怕说人家开车打给人家，怕危险。好，我长话短说，看看哈，看有没有办法接。奇怪，应该小雨可以接啊。蓝蝶在开车，小雨应该没开车。照道理他们现在应该在路上。好，我打给蓝蝶看看有没有办法接好了。好，看一下他有在开车吗？哦，这是我们的外场经纪人蓝蝶啦，哦。哎，蓝蝶，你现在讲话方便吗？通灵券。我是小雨。哦，对，你是小雨吗？哎。小雨啊，欸，那刚才打你的电话你没接，因为我在想蓝蝶在开车，所以蓝蝶的电话是你在接。哈，我在开车。哦，是你在开车，不是蓝蝶在开哦。对啊，谁他就没办法下班了。现在是他开，你开还是蓝蝶在开？我开啊。那你开这样讲电话不是太危险了？那给蓝蝶接啊。好好好。好，谢谢。哎，你好啦，我就在想说你们应该现在要去花莲的路上，对不对？是的，今天是6月12号，花莲富里乡爱关怀列车的公益活动。我知道啊，我现在在节目当中啊，我就跟观众朋友说，我跟您 call out 啊。那现在是小雨在开车，是不是？对啊，我们再来去给你体力玩。好啊，好啊，那你们现在开车开到什么地方了？
这样子啊？啊，你们是从新竹开的，对不对？从新竹出发，对不对？喂，老师，老师。哎，我听到了，对，你是从新竹出发嘛？哎呀，在苏花那一段很危险，要慢慢开哦，安全第一。好的，因为现在是小雨在开，所以我在旁边休息。对啦，你们要轮流开啦，要轮流开。今天晚上会看到秦阳大哥，也会看到子成哥，还会看到李伟姐姐，还有刘少谦刘大哥，还有一直姐。好棒哦！那我请问你们今天晚上光海列车地点在哪里？时间几点开始呢？我们光海列车是在今天晚上活动的第二地点是在富里乡公所。富里乡公所哦。对，那5:30的时候呢会有义诊，那晚会的话呢是6:30开始。哇，6:30开始哦，5:30义诊。那富里乡公所今年这一场也是我们疫情之后第一场嘛，预定有多少桌数呢？但是会飙抖，可能会到100多。哦，有可能飙抖就对了啦。哦，好棒哦。对。那这个蓝点能不能跟我们观众朋友分享一下，参加呢光怀列车哦，你每次都是出钱出力，而且你的精神哦可嘉，是什么事情让你有这么大的活力去参加公益活动呢？来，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那个动力券老师外场经纪人，我是安蝶。那么呢，这个公益活动呢，是大家都是举手之劳，让我们，因为我们是公众人物嘛，所以要引起这个抛砖引玉的一个功能。那么呢，有幼无幼及人之幼，老无老及人之老，我们永远都要记得这个精神。所以呢，爱心关怀列车呢，是由秦阳大哥哈，台湾霹雳火秦阳大哥所发起的。我们就是跟随着吉阳大哥的脚步呢，来一起去做公益这样子，对，然后让大家心里面呢能够种下一个福田，转结善缘，然后积一下阴德这样子。那么呢，今天这一场呢是我们爱心关怀列车疫情过后的第一站，那么呢接下来我们会有第二站、第三站。那么爱心关怀列车呢成立的文件呢已经送到台南市政府让他去审核，那之后呢我们都没好感动哦，真的。那我想请问一下南蝶，你预定几点钟要开到我们花莲富里乡公所呢？一路还平安吗？天气好不好？现在的天气啊是怎么讲？现在的天气呢是蓝蓝的天，白白的云。那很好啊，蓝天白云很好啊。蓝天白云非常的好，等一下我们会经过，应该会经过海边，那更棒更美了。好啊，那听说你今天晚上会夜宿花莲，是不是有这件事？我们今天晚上会住花莲哦。哦，好棒哦！啊，听说你那个夜宿花莲会有同居的人士吗？啊，有同居的人，今天我的同居人是我女儿，不是小雨。你女儿也在车上吗？对啊，她今天跟我一起做公益活动。哇，那太棒了！所以你同居人是你女儿啊？那小雨怎么办？啊、小雨落单了怎么办？她就自己一个人去旁边玩泥沙。好啊，好啊，这样子我就放心了。哦，你换了室友就对了啦。这样是你女儿。那你女儿好棒哦，她也一起跟你参加公益活动哦，真的好棒哦。对啊，因为我今天晚上呢，就是要把那一些公益活动比较精彩的画面给拍下来。那小雨的话呢，会跟着那个九万哥一起做现场一些的服务的部分，这样子。是，真的，谢谢啦！相信了你们到现场都会。用 FB 发现场的这个照片，让我们观众朋友来了解。
是的，那如果说各位观众啊、你想要做公益活动的话呢，可以跟着我们爱心关怀绿色的脚步啊、来一起进行我们的公益活动。因为我们的公益活动跟一般的公益活动不一样，我们的公益活动呢都是大场的哦，而且呢都会有一些艺人来一起响应这一个公益活动的部分，这个样子。哇，就是很不一样。我知道我们不只有摸彩抽奖，对不对？看艺人的这个晚会表演，我们还有爱心那个爱心的这个晚宴，对吗？是啊，所以真的是很盛大哈、哦。好，那再次谢谢南蝶，谢谢你的时间。是的，谢谢你，谢谢老师。好，你们开车小心哦，一路平安哦。好、哦，谢谢啊，好，谢谢，别客气，拜拜，拜拜，谢谢，拜拜。哦，刚才我们听到的呢，是我们的南蝶哦，他呢跟呢小雨还有南蝶的女儿呢，他们今天早上呢就从新竹开车哦，他们的目标呢是在我们花莲的富里乡公所，因为今天晚上呢6:30开始哦。由秦阳跟呢九万哥所发起的爱心关怀列车啊，也是我们呢今年呢疫情过后第一站啊。汤丽萱老师在这边也预祝呢啊今晚的爱心公益活动哈、啊、能够圆圆满满顺利成功，谢谢。来，接下来呢我们再来欣赏呢啊凤飞飞的歌《枫叶情》。
哟，谢谢！刚才听的呢，是我们枫叶琴哦，谢谢。我在看哈、哦，这个目前我们 UP 的电源还有20%，我有在充啊，我有在充哎，他也在跑，我也在充。那他怎么告诉我低热量，低 low power 哦？希望20%能够这个。让节目进行顺利了哈。好，刚才那位小鲜肉有跟老师联系了，我来看他留什么哦。难得会安排哦，感恩哦，林朝黄了哈，难得会安排。好，收到，谢谢啊、哦。他说，刚才我在跟难得对话，难得会安排，感恩好。然后就让我们外场经纪人兰蝶去安排好了。来，感恩啊，感恩啊、今天呢是6月12号，2020年啊，今天是礼拜五 ，Today is Friday。哇，今天呢还有一件事哈、哦，就是我一位爱徒，我的学生叫廖阳哦。我们这个学生廖阳呢是呢这个亚洲哈、哦、赛车手第一名 ，Number One 哦。他呢上好多杂志哦，我刚才跟他呢留的话，因为今天6月12号是他的生日，来，你看这都是我的学生廖阳呢，他上那个杂志报道哦，上好多、哦、来，我来呢这个念一个给大家参考一下哈、哦，大家知道说哇，我们台湾呢有出这么优秀的赛车手，那廖阳本身呢？他是呢半在家自学了啊、哦，他是我们的那个啊、台中工业区我们奇遇啊、股份有限公司啊、的这个公职啊、然后呢也是国内相当有名的赛车手廖阳，来，汤立倩老师啊，我来拿一份呢这个报道啊，然后念给大家听。让你更了解哈，我们这一位在今天6月12号生日的廖阳哦，他呢为什么这么有名哈、哦？在赛车界可以说是一部黑马哦，然后经常收到呢这个杂志的报道了哦，然后对赛车呢，廖阳呢可以说是呢青出于蓝，他的父亲呢廖志贤本身呢。也是一个赛车手、哦、然后呢现在培养了儿子廖阳、哦、来、哦、我们来看一下、哦、几乎每一期的杂志都有廖阳的报道，我现在来找一篇、哦哦、哇，好，这一篇呢老师来呢跟大家来分享、哦、这个的话是啊。我们的 Wagon、哦、Style 2019年、哦、5月份的杂志了、哦、然后呢、啊、这里面呢报道到呢我们的、啊、廖阳上海首战勇夺冠军、哦、来，奇遇集团近年积极参与国际赛事，为了培养赛车场新星、哦、廖阳在2019年成立了 K-Sport Racing Team， 进军的这个Porsche Carrera Cup Asia 亚洲保时捷卡雷拉杯巡回赛，并找来纽西兰籍的好手 Will Bamber 成为廖阳的队友，在第一回合上海站赛事中以全场第一登上颁奖台最高殿堂，拿下首胜并写下好彩头，成功让 K-Sport 扬威国际、哦、这是我们的台湾之光、啊哦、来，这个 Porsche Carrera Cup 为赛
坛上历史最悠久的统一规格赛事，其吸引力在911 GT3 Cup 本身独特驾驭特性，后置引擎后轮驱动的 RR 配置，却没有 ABS 循迹辅助的情况下，造就出深具挑战性的征服快感，绝对是磨练赛车技巧的最佳赛事。 Carrera Cup Asia 亚洲巡回赛自2003年开始啊、哦，到目前已经17年的历史了啊、哦，至今已经有长达17年的悠久历史，是亚洲统规赛中发展最为成熟、规模最大者，更孕育出呢许多赛车的新星，最为人称道的啊、哦，菲尔·班伯莫属了。这位2013-2014两届 Carrera Cup Asia 总冠军车手，在2014年 Porsche Super Cup 世界杯也拿下了冠军，获得了 Porsche 工厂车队赏识，在2015年得以驾驶919 Hybrid 厂车挑战最高级别 WEC LMP1 赛事，更在2015年与2017年拿下传奇的法国利曼24耐的冠军杯，是出身 Carrera Cup Asia 职业车手中战绩最显赫者。这除了彰显 Porsche Motorsport 深厚的赛事资源外，更证实 Carrera Cup 的高强度对于赛车新手是最佳训练与发展的舞台。奇遇集团哦，奇遇呢就是我们廖阳呢他呢服务的公司，积极培养的赛车新星啊、哦，就是我们的廖阳啊、2019年除了参加 China GT 中国超级跑车锦标赛之外，旗下集团 K-Sport Racing Team 也网罗廖阳投入2019年 PCCA 全年赛事，同时也找来了强力队友 Will Bamber 助阵，他就是前述 Earl Bamber 的亲弟弟，家学渊源之下也拥有一番惊人的赛车技艺，如此的搭配就是希望借由更高强度的 PCCA 与强力队友的两相加持之下，让未满啊、哦、这个19岁的廖阳在2019年得以获得最大的进步速度，即成为奇遇集团的赛车主力啊、哦！来，我们廖阳的照片在这里啊、哦，而且他也真的做到了。然后，那今天呢是廖阳的生日啊、哦、，Happy Birthday to 廖阳！他呢今年是19岁。来，这一位啊、哦，大家没看到，这位是我们呢国内呢这个相当优秀的青少年赛车手廖阳，今年只有19岁啊、哦。那他比较特殊呢，从国中高中呢他呢就一直呢接受在家自学的训练啊、哦，然后呢在去年呢也顺利的取得高中毕业证书啊、哦，这个就是廖阳。那透过呢廖阳呢在赛车界的这个成就，其实也可以告诉我们家长们啊、哦，就是如果呢孩子呢他呢不适合学校团体的这种学习方式啊，孩子呢有自己喜欢发展的领域，像廖阳呢他对赛车可以说是爱不释手，而且呢除了有毅力之外呢还很有天分啊，那千万不要呢因为呢啊孩子学校的课业啊没有办法跟得上，然后呢就呢阻断呢孩子呢发展他的专长与兴趣。那汤炫老师要在这边呢啊呼吁我们的观众朋友啊，其实呢我们呢台湾的教育单位呢已经呢啊在7年前就开放了在家自学啊，可以呢为你孩子呢找出一条学习的新领域。那当然呢如果观众朋友啊对在家自学有什么问题不了解，然后呢也可以呢用 LINE8253TC 啊来呢这个啊询问 Tony Chen 老师。那今天6月12号2020年啊，
也是呢我的学生廖阳的生日，在这边啊，我要呢祝福他生日快乐 ，Happy Birthday to 廖阳。同时呢，希望呢他呢在赛车领域上呢能够平平安安，一路顺心如意。然后呢，当然呢，对一位赛车手来讲，成绩呢能够呢据以力争，那然后更上一层楼，这个是当老师呢给我们学生廖阳最大的祝福。来，祝福廖阳生日快乐，一起来欣赏这首歌《欠安的债》。
谢谢大家一起听这首好听的歌 Camp on a Day、哦、大家知道 Tony Chan 老师呢在 UP 直播呢这个已经迈入第四年了、哦、可以说呢在台湾呢相当呢资深的一位呢直播主了、哦、那我们 Tony Chan 老师呢在 UP 的两个节目，一个的话是中午12点到下午1点啊，目前你们在收看这个节目呢叫台湾万花筒、哦、也谢谢目前线上有813位收看的观众，谢谢你们。那另外一个节目呢是外景节目叫好康爸爸照，好康爸爸照呢我们有进行送 UB 换好礼、哦、那老师呢最近呢有一个改了一个网站、哦、就是台湾红台湾红、哦、我们给大家换成台湾红、哦、来各位台湾红你们可以看一下、哦、台湾红中文换成这个英文是台湾 home、哦、台湾是我们的故乡嘛，那中文给它换成台湾红。那台湾红呢你们可以加好友哦。那老师告诉你，我们呢好康爸爸照节目呢我们所采访的店家的产品我们都会放在台湾红、哦、这个网站上。那我们观众朋友你们有空的话就可以这个滑滑看、哦、然后呢如果呢有呢你喜欢的产品、哦、汤立宪老师介绍过的店家还有你喜欢的产品、哦、都可以跟老师讲，我们来进行送 UB 换好礼活动，然后让老师呢来呢跟我们厂商联系来帮你拿你所要的产品、哦、那喜欢什么产品呢你都用 LINE8253TC 告诉 Tony Chan 老师、哦、那我们采访过有上百家的这个优良店家厂商、哦、那你们呢就上我们台湾红、哦、台湾红、哦、这个去加好友，那你就可以看到有哪些产品了、啊哦、因为跟老师订产品的话呢不止品质有保证，而且呢价格一定是最特别的、哦、VIP 的、哦、为什么？因为呢我们不是在卖东西、我们好康爸爸照呢就是把好的产品透过我们的节目推荐给大家、啊、来服务大家了、哦、并不是卖东西，所以呢你们可以得到最好最好的服务，道理就在这边啊。好快哦，我们一个小时的台湾万花筒呢又接近尾声了。那我是节目主持人 Tony Chan 老师啊，老师呢啊节目最后呢也为你们呢唱一首歌好不好，来唱一条啊乖来。我每次在唱歌的时候哦我都要看一下这个歌有没有版权哦，因为有些歌有版权的话又不能唱哦。来，这首歌应该还可以吧？来，跟党徽哦，这一首歌的话是布袋戏的歌曲。来，汤小师为你们献唱《跟党徽》，谢谢大家今天收看我们的节目，感恩。是是的古锥目镜，红色的马声，虽然不是千金小姐，出门总坐车，无论啥人拢是欣羡这款的运命，谁人知影阮的运命情之风是啥？两板板的高贵衣衫，好礼
提起娘，虽然不是真正好爷，讲话甲大声，无论倒位拢是欣羡，只愿好娘子，谁人知影？阮是为你为钱在打拼。暗暗的现实世界，都真人失败。虽然想要嫁予红师，又惊人无爱。我心真在茫茫苦海，忍气甲忍耐，谁人知影？阮是为你为钱的悲哀，谢谢，多谢，哇！感恩呐，哈，感恩。它这个系统哈，我们唱一唱呢，会自动把你录音，哦，啊，录音在 play， 我惊哈。观众朋友去惊掉，你知影无？我去惊掉，爱去受惊，所以我唔敢 play 给大家听啦哦。不过大家知道，汤丽娟老师不是歌星啊，我本身是 English teacher 啊，所以唱歌呢，只是代表呢我对观众朋友的感恩感谢啦啊。多谢您带你支持我的直播节目哈、啊。哇，今天总共收看人数有895位，多谢哦，让嘉义的好朋友小鱼。哇，给咱上节海洋之心哈、哦，多谢啦，多谢小鱼啊，你鼓励汤丽娟老师啊、哦，那也祝福小鱼下午呢，我们生活的平安愉快。喜爱汤丽娟老师节目呢的朋友，我们就明天中午12点再见喽，谢谢大家，午安哦，拜拜。